好，那一次等下开牙齿的时候，哪一只？金鸡吗？不会，它会让你开。上下嘛。你刚刚也有拍那个？有啊。没有，我只拍大飞的那个。我去跟他讲。近一点嘛，拉近。没有办法拉近。这个。这你看。好，表演了真好，本3人真满意。